好，听听大家的欢喜的事情。可是欲速则不达，越怕迟到怎么样？越紧张，越搭错车，连搭错2班车。去到那边真的是迟到了，还好还没开始哦。可是因为迟到的因缘，我想着冥冥之中，好像佛菩萨都是安排好的，变成我没位置坐到最前面，那前面没人要坐。我如坐针毡，我也很害怕，后面都是法师啊，我坐那么前面这样的，压力很大。可是没办法，因为没位置坐了，就因为坐在前面的因缘，所以我有机会起来做心得报告。也因为心得报告怎么样，在农禅寺就一炮而红。本来没人认识我，从来没有来农禅寺嘛，可是因为那心得报告的大概还蛮有意思的哦。蛮好笑的，所以大家就笑得很开心呢。然后，就认识我这个人这样子，开始就善缘就绵绵不绝这样子。好，那这个7打完之后呢，马上再继续学打坐。刚好那个礼拜天解7，就学打坐。那个打坐的禅训班呢，我还有跟果州法师。跟果灿法师的同班，好，然后学完打坐之后呢，3月份那是1月份，3月份就打禅期，禅期由师父亲自带的，好，佛七是师父的弟子，哇，这禅期打下来更不得了哦，这个感受更深，好，就是那个感应啊，身心的感应，就是让我会觉得说，发了一个愿呐。当然第一次打完佛七想说。我将来要好好的，要弘扬，怎么样？要跟全世界介绍阿弥陀佛，因为阿弥陀佛太好用了，怎么4个字可以念得让你那么高兴的哦？要让全世界都认识阿弥陀佛，我就发这样的愿呐哈。可是当晚打完7之后呢，我又发了个愿呐，好，我再也不打禅期了。为什么？因为早期的禅期太难录取了，4个选1个。好，因为要面谈之后还要这个筛选的。那我很幸运啊，我是刚刚出学，然后第一次报名就第一次就录取了。我要报名，我同事来笑我，跟我不自量力啊。他的一个朋友报了4次都没录取啊。好，你才刚学打坐，你就想跟他打禅期啊？可是我胸有成竹，我一定会被录取的。果真是录取了。可是也真的是怎么样？太苦了，好，不是因为苦不要再打，而是那个7打下来收获怎么样？太大了，好，那个7的这种对我身心的帮助，好，真的太大了啊，太美妙了这个7。那为了说我已经打过了，我已经怎么样受到这个益处了，我以后就不要占这个名额，要把这个名额怎么样让给没打过的人。我是因为这样，我不要打禅期。可是后来出家了就由不得你了啦，非打不可。到现在呢，我们的禅堂那么具足，北中南都有，反而怎么样？有时候打7人还不是那么多早期真的是太难得，尤其师父的这个7的名声非常非常的响亮，大家都想要来打，可是就是太难报进来了。像跟我同期打的那个正大的毕业生后来也出家了，开始报第四次才录取的，我是个社会人士，而且又刚接触，想说真的是因缘，就要成熟了。那这个打7大概第3天吧，我想跟佛七佛七也是3天就法喜充满了，我打这禅期也是，就一个状况。这状况是怎么样呢？其实就是一些身心的反应对我来讲，我是觉得是很大的鼓励。在第3天晚上，这个听完师父开示之后，每天最高兴就听师父开示。那师父开示完那炷香，大家是做的最好的。那刚听完开示法喜充满就在那边开始打坐腿也不酸也不痛然后就很老是在数呼吸那是用数息法。数一数怎么奇怪，怎么我的呼吸怎么没有了？没呼吸好数了。我手那也没起手也不见了。
然后想，哎，我要数呼吸哈，就用力要呼吸，一用力呢，就好像那个黄河决堤一样，人就大哭起来。好，我也没有什么情绪，也不是为了悲伤，为什么哈？其实就是一种修行，就说你很认真在用功的时候，很专心的时候，因为在数呼吸，一直在调气嘛，好，就是会起的这个自然的反应。好，那这个就哭起来，那我就很害怕啊。这个禅堂那么近，我怎么哭那么大声呢？这个我的声音，你这非常尖锐的啊。然后就抑制，不行，不能哭，好，就是抑制自己。可是很奇怪，不抑制还好，越抑制他跟你哭得更大声。好，哎，第一次发现说，怎么这身体不是我能控制的？的确是这样子。好，身不由己。然后不要2、3天我就被抬走了啊！那么小的个子呢，4个人就把我像抬猪一样哈，4脚朝天就把我抬到那个小禅室去，这样子就睡在那个什么那个是木头的沙发，而且上面没有沙发，只有木头。好，以前那师傅的会客室非常的简单。然后呢，就放在那边啊，这个护妻人就走了。也没有说这边给你订个什么的啦，就把你就啊，然后我那边孩子就一直哭，就是因为抑制不住嘛。但是我就不管他，好，你要哭就让你哭吧哦。啊，他哭，你不理他，他反而就停下来了，就不哭了，就躺在那边。然后师父就进来了，一进来师父就说啊，不要害怕，不要害怕。我想说，我一点也不害怕。师父说：“哎，别害怕。”他想说：“我们怎么发生这样的事情啊？可能会是很害怕的事情啊。”然后师父就把我的手拉起来，好，那我的手是握拳的，他就把我的手指头把我松开来，那就把我这样摊开来。他手一放呢，我的手又握拳头这样子。我那时候感觉说：“哎呀，这师父的手好柔软哦。”好，我是女孩子，我的手粗的要命啊，又有富贵手，又有什么的哈。这个。去碰到师父的这个手，哎呀，会发现我修行人的手怎么那么样的柔软啊，碰触起来是那么样的舒服哦，哎，要休息。好，我当下就起那么一个念头，然后师父就叫我要放松啊，哈，不要害怕哈。那后来师父就要走了，我就跟师父说，我要的垫子要垫在下面。哦，真正唔知天地几斤重啊，还叫师傅拿垫子给我垫这样。哦，好，师傅就去拿个蒲团，就把垫在那个下面这样子，然后好放松在这边哈，好好休息一下，然后师傅就走了，好，那垫起来就舒服多了。可是那个身体没办法动，脑筋很清楚，可是没办法动，就躺在那边啊，那边打妄想啊，好。然后感觉上呢，就身上的气呢，有一股气就在从脚到头这边在那边巡回，好，然后也没办法，因为手脚不能动啊，好，那我就简单就带过去了。反正后来怎么样，就是忽然又变会笑的，好，一下哭一下笑的这样子。我想，还哎我这样是不是像神经病一样啊？好，啊，那就说有一个插曲，就说因为我打七晚上都没有吃，好，就是刚好第一次的打佛七就受那个，就说持八关斋戒嘛，好，所以晚上没吃，所以后来打禅七我也没吃。可是那天刚好就喝了，其实就怎么样，就是嘴馋，不然看他有豆浆，跟他喝了一杯豆浆，啊，就躺在那边的时候怎么样，想要上厕所，可是怎么办又不能动，好，那这下糟糕了，岂不我就是要这边躺在这边怎么样？就地就要方便了，那像什么？是不是像猪一样啊？吃喝都在那边了啊、哦！那我想，哎，我以前是不是猪要现原形啊？那是打这种妄想，而且我过去是不是猪来转世的啊、哦？就是因为那天中午看到有一位男众，我们以前打坐都面壁，他的脖子很长啊，刚好惊醒的时候走到他旁边了，他就是会脖子就会吸口气哦。然后这边就会鼓出来这样子，然后就发出一种怪声这样。啊，那个人我一看，我以为是以前那个梁次成，就是那个果纯，
因为他就那佛系他那时候他还是行者。